看一下啊，如何更换这个量杯？这现在是小量杯，如何更换成这个？首先，这个桶，这个螺丝这儿得解了，用扳手给它弄开了。这个拿下来，这个也得拿下来。然后这个东西也得需要拿下来。行。来看一下这个，先换下盘那量杯，把这个螺丝一解，这个东西就拿下来了，然后你就可以更换成这种稍微大一点的量杯，这个放在这儿，然后把顶丝顶上就可以了。现在换回来，同等这上盘啊也是这么换，这不这有把这顶丝。一松，这个就拿下来了，这就可以换那个大眼的了，这个。